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 Serena。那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空瓶剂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主题呢，就请往下看吧。我今天呢，这一袋子不多也不少，就是我近2-3个月用完的一些空瓶。首先呢，我想跟大家说的是，我用完了一瓶漱口水，它是加拿大这边的本土品牌，叫做 Equate。它呀，其实就是我之前说的那款 Biotin， 它专门治 dry mouth 的那款 Dew， 就是平价版，因为是超市它自己的品牌嘛。其实我用它的感觉跟我用 Biotin 那款感觉没有太大的区别，唯一稍有点区别就是可能那款呀要更猛一些，更烈一些，这款是更温柔。但是功效都是差不多的，就是让你口气变得更清新，而且也有口腔杀菌的功效，所以我觉得这款还挺好用的。而且最近呢，它又打折，我又买了一罐。其实这种漱口水，我就是发现好用的赶紧买，赶紧囤，然后这种消耗品用的也快，我也在持续的发掘新的好用的产品。温和不刺激，真的是相当的温和呀，而且啊，让口气变清新的功效也 OK， 所以这个我还是挺推的。它的这个品牌还有卸甲水之类的都挺好用的，其实就是超市自己的品牌嘛。好，下面我要说的，我又用完了这款多芬的 Dry Shampoo， 但这个和我之前用的不一样，它是那款 Go Active 的版本，就是更加强的版本。就是它那意思啊，就是你比如说出门你出了很多汗，你去打球，然后你感觉你头发很油腻，你喷它会给你去除更多的汗水，然后还能去一些异味。我觉得它对于我来说，这个版本跟之前的版本比确实是有加强，而且它的味道啊也不是那种特别冲的味道，不像我之前用过的那款 ISK， 它那款的香味太浓了，我实在无法忍受。但是这款的香味就 OK， 即使它有一点点，就等于是给你除臭的嘛。所以我觉得这款还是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把它买起来。比如说你要是出门运动健身啊，然后你觉得你头发臭臭的，然后又有聚会之后，你就可以用这款来解决当时的一丢丢的小尴尬。好，又是一款头发产品，这个我在我频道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就是 Aveeno 他们专门让你头发变得 volume 的那种洗发香波。那它呢，我真的是万年推啊，就是我怎么说呢？我用完其他家的产品，我用着，然后只要他们家一打折，我又回去了。我这回又囤了3-4瓶，这只是我用完的其中1瓶。我就想跟大家说，我太喜欢它了。如果敢打折，一定要买它。它用完就感觉你的发根啊，至少像我这种细软塌又是油头皮，感觉2天都是那种粒粒的感觉。就用完它，我觉得我可以隔天洗发了，不用每天都洗头发。而且它里面啊是有燕麦和 mint， 这 mint 还能让你头皮非常的清爽。而且这种无硅产品特别环保，孕妇都是可以使用的。所以我强推他们家产品。如果大家想尝试，想感受一下我所说的这种好用的程度啊，就截图吧，因为它确实是太好用了。我觉得是我近2年用过的最好用的洗护产品之一。好，下面再说一款染发产品啊，这个就是迷上的染发，就是 Blackpink 一直给他们家代言嘛。我头发上现在这个颜色就是这款，我就是刚用它染完之后就跟大家说这款产品了。我对它的颜色是非常喜欢，而且对它的持久度也很喜欢。就是它，大家可以看出来啊，就是这是模特，这是激素，它头发上的颜色，然后我头发上颜色几乎就是一模一样嘛，我觉得很好。唯一的缺点就是我当时买的时候我没有看清，怨我自己。它上面写的是 cream， 并不是我之前喜欢那种 bubble 啊，就是那种揉一揉一起泡，哎，它就染好了。但是这款是 cream。这 cream 它的缺点就是你需要一点点梳，所以说我又拜托了小李子帮我染，所以这期的染发视频我也没出，因为它不像我之前说的那么容易了。那它有优点的，它的优点就是它会比 Bubble 那款的持续时间要久一些，就是颜色要更浓郁一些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，就是我用它染完头发之后，我在之后的1周洗发，因为我隔一天洗一次，应该是洗了3-4次的头发，它都是有掉色现象的，就是在你湿发，因为我会用那种发巾嘛，我的干发帽是白色的，所以特别容易去看到上面有一些染色。用它的洗了3次之后还是有染色的，
那我想说的是，就是它的颜色是非常的浓郁，然后染出来效果其实是更好，因为毕竟是 cream 嘛。但是就是稍微有点麻烦。大家如果不怕麻烦，有人帮助的话，我觉得这个 cream 是比那款 bubble 的染出来的效果是更好的，但是使用感就一般了。我忘了说色号，其实很大，就在这里，是 warm brown。非常容易买到啊，就是各大超市啊，然后在温哥华这边，在加拿大这边啊，就大统华呀，然后还有一些韩国超市啊，各大韩国超市。然后它是这个是写的是 6WB， 就是这款色号，相当好看啊，就是我觉得非常的温柔，然后非常的适合秋冬，或者像我现在已经春夏了也是 OK 的，就是非常提气色的一款颜色。再分享一款护手霜，是宝宝的，也是我平时用的，就是 Aveeno 的这款。Oh my god， 它又洒了。这个唯一的缺点就是它特别容易渗出来。我现在用完了2管了，我就先拿这管没洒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这边应该是加拿大 No.1 的一款专门给宝宝用的物理性防晒霜。它优点就是温和不刺激，燕麦为主打成分嘛。然后缺点就是它擦上之后啊，就是泛白。大家看我现在手上这些，我抹在手上，就是那种泛白现象很严重嘛，就是感觉给你无形中的增白了一个色号一样。而且它还有个缺点就是它有味儿，它就是那种物理性的防晒霜，然后没加任何化学香料的味道。非常原始的味道，每次我给我宝宝涂的时候，他都会有那种不太愿意的情况，因为它有味道。但是这个味道吧，你就待一会儿可能就没了。但是你要说彻底没有也不是，它只是会变淡，因为随着空气的流通，它的味道会变淡嘛。整体使用下来，我呀是会用这款防晒霜去擦身上的，因为我觉得它便宜大万，而且也不刺激。我有时在家就会用。宝宝像这管就是给他带到幼儿园的，这管就是我在家跟他一起用的。像这个就是用完了，这款就没用完，它就过期了。幼儿园老师是相当的负责，就是一过期就会告诉我，哎，你们家这个防晒霜过期了，该换一管新的了。我就马上又给他又买了一管新的就带过去了。我就觉得这管吧还是 OK 的，就是妈妈们如果想让宝宝有那种温和不刺激，然后品牌比较放心的防晒霜，就买这个。这个就是几乎在加拿大是人手一管吧，只要是小朋友需要用防晒霜的话，各大超市都能买到啊，沃尔玛啊、Shoppers 啊、London Drugs 啊，这些各大超市都可以买得到啊。而且 Amazon 上也是 No.1 的销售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既然说宝宝的产品，我就连着把宝宝产品就一起说了吧。我再想说的是，给他用的一款牙刷。就是近期刚用剩下的，这个我是在淘宝买的。我想跟大家分享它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这儿带了一个小的堵头，就一个小伞头。就是我现在给他买的所有的牙刷都是带这种小伞头的，是防止宝宝就是往里怼，它会怼深了，有时候会就早上起来就会干呕这种情况。像这个就会防止它怼很深。那这个头我想跟大家推荐的一点原因就是它这是个软头，而且它手柄非常的好拿，就是这样宝宝会非常喜欢。他每次拿这个啊刷的就会特别好，就比我现在给他用的那种就是非常简易那种一根棍儿，但是上面也带伞头的那种，就是对他来说是更顺手。但是因为我宝宝现在快2岁了嘛，他可以更顺畅的去拿着牙刷，然后带那种细软刷头那种刷去刷牙，所以我就给他去换了一套新的，就是随着成长曲线就给他换了一套更适合大一点孩子的牙刷。但是这个是在他2岁之前，就是在我换这套牙刷之前，他是非常喜欢的。我在这里也想跟大家推荐一下，就是它这个头啊，它是那种硅胶头。硅胶头的话，就是更不容易把孩子的牙龈杵伤，因为它太娇嫩了，所以呢就更适合这种头，再加上小伞头，还有这种硅胶的手柄，整体下来这款牙刷我是用的，应该是我用过的最好的一款牙刷之一。好，然后再说一款宝宝平时喝的一种药。这个药啊，真的是加拿大的断货王。我说它断货王的原因就是大家看它的功效，它是治干咳、湿咳、有痰，就是
养宝宝并且上幼儿园的家长们一定知道我在说什么。宝宝上了幼儿园之后，不管是气候变化呀，还是园内的一些病毒细菌的传染，有时候宝宝咳嗽是一件非常非常平常的事情，就是几乎1个月总有2、3次的那种咳嗽，咳嗽个2、3天，或者是夜咳。那有的时候啊，宝宝就是我看他身体的表征不太重，我就让他自己就扛过去了。平时给他多喝水呀，然后再食补呀，吃一些梨呀、清清肺啊之类的。如果他感觉很难受的时候，我就会给他喝这种小止咳糖浆，在国内应该就叫做止咳糖浆，在咱们这边专门就是怕你嗓子痒痒啊、难受啊，都有时候会影响睡觉之类的。我每次给他喝完这个，一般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2到3天他就好了。他这上面说明书上说是喝早中晚3次，看情况，然后它是有剂量。那我呢，是因为我们幼儿园这边应该所有幼儿园都是这样，老师不会去给你喂药的，这个必须有 doctor description。但是这边呢，像这种不需要非处方药，他不会帮你喂的，所以我一般就是早晚，或者周末的话早中晚。周末的话早中晚的话，有时候1天2天就好。你要是这种减量的话，一般2到3天就好了。所以我还是真的挺推这种小糖浆的，而且啊，它里面都是草本配方，就是没有让孩子很大的负担，所以我还挺推的。就之前啊，因为疫情的爆发，供应链是有断货的情况。这款药啊，是和宝宝的奶粉是一块儿断货的，我真的是抢不到。后来抢到了，我的心悬着这颗心就塌下来了，就感觉这是家中的宝贝啊，它是跟泰诺一样的，几乎每家应该都是备一款的。就是宝宝如果咳嗽啊、感冒啊这种情况，真的非常推荐，它适合1到11岁的宝宝们。好，那再说我的保健品，这是我的。我在我频道已经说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遍了吧，就是这款胶原蛋白 Liquid Collagen 的饮品，里面还有 biotin， 还有生物素，就是整个增加你身体机能、免疫力，让你身体的 metabolism 促进新陈代谢。比如说有减肥的需求的小伙伴们，或者希望你在30+之后，比如说身体的新陈代谢功能有下降的这种情况，多吃一些这种 biotin 或者是 collagen， 都会让你整个身体的机能有一个质的飞跃。包括 collagen 胶原蛋白、弹力蛋白都是影响你肌肤的，就是它会让你的皮肤看起来啊更蓬蓬的、更饱满。所以我非常建议大家吃这种。最近我还在研究其他品牌的，就是我吃腻了，我不想再吃它了。那如果还有更好的，也会跟大家持续更新分享。好，下面跟大家分享的还是一款喝的，就是这个牌子 Tijuana。这个啊是我朋友给我买的，他给我买了好多包，因为他知道我喜欢喝，就每次啊我跟他见面，他都会跟我分享这包，我每次就会把盒子变成这样，因为比较容易扔嘛。然后我喜欢的它这个口味啊，就是这种桃子味儿，酸酸的，特别的好喝。我每次一喝它，我就感觉我神清气爽，它就是特别符合我喜欢的那种味道，一点点的甜，一点点的酸，酸甜的，然后哇好香啊，就是那种花茶。我就把它打开了，还留了一包，就是这种。它这一盒啊是12袋，价格是适中的。如果大家有喜欢的话，真的可以去尝试一下。其实在加拿大这边还有就是 Davidson Tea， 那个就是价格会高一点点嘛。这款我觉得它是价格也合适，然后香味也合适，就和我喝的其他那些 tea 的品牌，我觉得我真的很喜欢，就是非常想跟大家说，就是这款味道，就是 Peach Tranquility， 它里面就是有 Peach with citrus and flower flavor， 有一点花香，还有一点酸酸的，然后还有桃子的味道，非常喜欢，是我近期的最爱的花茶之一。好，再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最近用完的一款玫瑰喷露吧，这是 Boscia 的一款 Rose Water Mist with Witch Hazel， 可以让你的皮肤在夏天不那么油腻的一款玫瑰水。我想分享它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用完的使用感是比我之后会跟大家分享的一款玫瑰水，它的感觉是更轻薄、更温和。唯一的缺点就是这个头实在是太难用了，每次喷出来，喷着它就变成了一簇，而不是很细腻的喷头。按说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它不是那种特别细腻的喷头，就是一簇一簇的。
我说这个牌子它也不便宜，它也属于那种中高端的产品。它这个喷头这个包装做的这么使用感不好也是不应该，东西还是非常好用的，就是用完之后非常的清爽。我会在夏天的时候啊，洗完澡之后马上就喷一下，就感觉你这洗完澡之后是有一个特别享受的感觉。所以在这儿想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平时让自己享受的小妙招。好，下面我想跟大家说一款我用完的眼膜，是 Bianca 用这款呀，是黑茶的一款眼膜。我之前有跟小伙伴分享，就是我喜欢用眼膜，就是每天早上睡醒用一次，或者是睡前用一次，我就感觉非常的舒适。就是这一款啊，我不能说我推荐，也不能说我不推荐，就只能说我用完它就感觉 OK， 很舒适。有去黑眼圈的功效，但是呢，没有让我感觉它上面写的 reverse eye patch， 就是让你的眼睛变得特别的明亮。我还是这么说，可能因为我睡觉睡得不太好，就是会有熬夜的现象呀，或者是睡眠不太好的话，眼袋真的非常的明显。所以我这种就是特别需要自己睡好睡足，那这个只是辅助功能，然后我是喜欢用，所以我会买。所以大家就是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去尝试，然后呢性价比也挺高的，然后里面是这种黑色的膜状胶质，就是跟一般的 eye patch 那种 gel eye patch 都是一样的，然后价格也挺低的，在 Stellana 如果大家赶上打折，真的可以把它囤起来。好，再说就是我用完了一款海昌隐形眼镜，就是我现在用的啊，它里面啊是有2个装。我用完了之后呢，应该它也是停产了，就是不会再买，就是应该是买不到了。但是你要说它的效果真的非常好，就是每次我戴这款隐形眼镜都会有人问我，然后呢，它也是我戴过的最温柔，然后最自然的一款隐形眼镜，就非常非常适合我，因为它是那种粉粉紫紫的颜色。它这上面啊，虽然写的是流光海昌的心仪丽眸，它是那种流光紫，但是其实戴上是粉色。我之前也有跟大家说过这款隐形眼镜，那我觉得海昌真的是国货的良心品牌，就是价格合适，舒适度也非常好，而且颜色也很好。大家如果有喜欢的，真的可以就是逛逛国内的海昌，选一选自己喜欢的一些隐形眼镜。好，下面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用完的一款卸妆，就是倩碧的这款紫胖子。之前有看很多博主分享啊，我对它是什么评价呢？就是如果说打折会买，特意回购是不会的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点杀眼睛，而且啊，就是我平时用的，比如像 Kiss Me 的睫毛膏，它是卸不掉的，就是它只能卸，比如像我现在的脸上，我没有那种特别强力防水的妆，它是卸的非常好的，但是也会有上眼那种油膜感，然后还有一点刺痛，所以你要说它非常好用吗？没有很好用。那卸妆力呢也没有很强，我就觉得它是一款性价比中等，然后卸的相对干净的一款卸妆膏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好，我用完了一片面膜，这个我留下来肯定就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它吧。它是我在国内啊买伏尔加面膜时就赠了这一片，叫益肤。它是一款这上面写的透明质酸敷料面膜。我把它留下来的原因就是因为使用感，它给我的使用感就是我觉得我的脸上好像没有敷面膜，没有敷这种片状面膜，是在用涂抹式面膜一样的轻薄感。而且我个人认为啊，它应该是适合痘痘肌、油皮肌的那种，就是因为太清爽了，我就使用完之后我就觉得一点点都没有那种油腻的感觉，但是还非常保湿。所以我觉得如果是那种油肌的小伙伴、痘痘肌小伙伴，真的可以尝试一下。而且我当时看介绍也是，就是因为它的这种敷料啊，就是特别适合肌肤损伤修复的那种辅助治疗，就是属于那种医美面膜嘛。比如说你要做过光子嫩肤啊，或者是你做完一些皮秒，你就可以马上用它。我当时是做完光子嫩肤之后我就去用它了，我感觉非常的舒适，所以在这里跟大家推荐一下。好啦，接下来呢是我跟小栗子用完的一款牙膏，这个是加拿大的国宝品牌吧，就是医生都有推荐，就是 Sensodyne 赛斯汀，它就是适合敏感的牙龈啊，然后在 Costco 都是有的卖，一般就是买很多支，然后就这样囤起来用。我们家是一直用它的，有的时候会换那种
佳洁士的美白牙膏，但是用着用着，然后又用回来了，所以说就想在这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对它的爱。好，剩下想跟大家说2款欧舒丹的身体乳，我这是把他们家的这种 travel size 的小样都用光了。我是一直用他们家的身体乳的，就是感觉非常的舒适吧，就是整体啊，不管是你这个乳液的质地，还有味道啊，还有功效都是非常在线的。我用的这款就是非常 regular 的那种 rich lotion， 然后是 ultra rich lotion， 然后味道也是那种原味儿，我就很喜欢啊，就是每次都会用他们家这款，还有那款樱花味的我也非常喜欢，在这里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用完了 Crabtree 的这款护手霜，它是 Pear and Pink Magnolia， 这个就是梨和粉木兰的味道。其实我特别喜欢这款味道啊，就是每次闻都会觉得很疗愈，那种非常清爽，有一点酸甜，然后还有那种淡淡的花香，就是我觉得很高级的一款味道。然后它这上面写的就是 uplifting， 让你手有一个提升。我没有这种感觉，我只能说每次用 Crabtree 他们家的产品我就非常喜欢，但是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它在加拿大撤柜了，你只能通过网上买呀，或者有时 Costco 有那种打折一大簇那种，买起来挺不方便的。但是我还是挺喜欢他们家的任何一类的护手霜的。好，我用完了一个小样，就是 Dr. G 的这款 Green Mild Up Sunscreen， 就是这款啊，国内的小红书特别的有名，就好多人都会推。我是用完它的小样之后，我又买了一管大管的。我之前是跟大家有分享，我这又买了一管大管的。它就是用完非常的轻薄，这不是到夏天了吗？我就怕今年温哥华会很热，因为最近冬天很冷，所以我就想要一款轻薄一点的防晒霜。那这款我就打算把它用起来，而且价格也非常适中啊。之前是有很多博主测评的，说它防晒力度非常强，而且呀，整个的成分也非常的温和，属于韩国的药妆。用完了小样之后感觉很不错，那继续想用大管，就这样。好，再说我用完了一款兰芝的唇膜 Laneige 的唇膜，这是我用完的第 N 罐了吧，就是之前都没有跟大家说过，就是这个我特意把它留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是那种就是只用唇膜，不用 lip balm， 不用唇膏的人，因为我觉得唇膏对于我来说就越用越干，越用越干。其实 lip balm 它的成分也是商家一个噱头，就是你越用越想用，让你嘴上的皮肤就是那种锁水力会有削弱的情况，用完 lip balm。所以我呢就是很少用，我平时主要就用这种唇膜。然后最近啊，我真的非常的简单粗暴，就用凡士林抹在嘴上，然后呢抹得厚厚的一层，然后就睡觉。转天早上起来嘴巴非常的湿润，我也不需要那种 lip balm。所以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平时啊保养唇部而且省钱的小妙招，就是用唇膜，用凡士林，然后不用唇膏，这样子不但环保又省钱，而且你的唇周肌肤啊感觉会真的，我觉得是有见好的。就是尤其我是那种嘴皮特别容易爆皮儿，我小的时候我妈妈说就是我在嘴唇的中间会有个裂缝的，但是就是经过我多年的保养再也没有这种现象了，就是因为这些细节保养真的是决定我皮肤的细节。好，最后要说的这个啊，这个呀是一个小样，就是飞机上的一个小样，它的牌子啊叫做 Callshed， 它是一款欧洲的品牌。我当时就觉得这款 hand cream 特别好用，然后我发现啊，它就是英国的一个品牌，我在网上也有查到。我觉得如果有机会啊，以后如果去欧洲旅行的话，会买这个牌子的。它就是味道特别原始，特别好闻，而且使用感也极佳，就是我觉得是比 Crabtree 那款要好用的，都是英国的品牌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会把它买起来。然后它这里面啊，就是写的是让你的皮肤啊变柔软，然后也不会有那种细纹，所以我真的非常喜欢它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这期空瓶记分享了。这个视频不长也不短，希望大家喜欢，也希望没有耽误大家的时间。那如果大家喜欢它呢，就请帮我点一个赞吧。国内的小伙伴们请关注我的 B 站、微博、小红书，我会不定期的更新。B 站的小伙伴们请帮我一键3连哦，这样子我就有更多做视频的动力了。那谢谢大家的观看啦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
好，又到了每个视频分享我妆容的环节了。今天我的唇膏呢是用的2款，一个是唇线笔，还有一个就是唇膏。这个唇膏我跟大家有之前分享过啊，就是我的爱用品，就是 Maybelline 的这款65色号 Seductress 这个色号，我之前有其实在我的 Instagram Story 有分享过它的颜色啊，跟NYX 的这款 Peekaboo 的唇膏，就包括啊，就是大家知道 Charlotte Tilbury 它有一款 Pillow Talk 的颜色，特别相似，就简直就是 dupe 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就用它去画了一个唇线，然后再用它去擦。然后这款唇膏啊，最大的特色就是不沾杯，然后还非常持久，它就 Super Stay。有的时候我身边小伙伴会问我，哎，你怎么吃完饭你这个唇膏还有颜色啊？其实就是它的原因，我也把它分享给我身边的姐妹，就是它可以按照你自己的肤色有不同的适合你的色号。像我是冷白皮，我就非常适合这款65色号的 Seductress。我还有一款70号，它是 Amazonia， 我忘了它的名字了，但是它是那款橘棕色，就是非常好看的橘棕色。我也有照片，我平时也有擦，然后我吃饭的时候还有 waitress 去问我，哎，你这是哪款唇膏？非常好看，我也会分享给他们。那其实就是这款 Maybelline 的 Super Stay， 在这里强推给大家。然后我今天的腮红呢，用的是 Rare Beauty by Selena Gomez 的这款 Hope 的颜色，我在这里刷次给大家。哇，它真的太好看了，就是特别适合穿蓝色的衣服，就是那种干燥玫瑰色，而且特别日常。我知道啊，这个牌子就是 Selena Gomez， 在最近它又刚刚 launch 它新的唇油，而且里面也有 Hope 这个颜色，那个颜色也是我最想买的一款颜色，就是我还在观望，因为现在都断货。其实今年我觉得我应该肯定是买不到了，我之后会买啊，就是它这款 Hope 的液体腮红的同名的 Lip Oil。是我之后特别想买的一款丝芙兰打折的唯一的彩妆啊！我再把这2个颜色给大家刷个色吧。这个是我喜欢用的 Peekaboo 的这款唇线，其实大家看看，它们都是一个色系的，几乎就一模一样吧。然后这个呢是我喜欢用的唇膏，它稍微偏棕一点，就不像上面这2个颜色这么亮这么俏。是我今天这一套妆，然后我的眼影也是跟大家分享过的，就是这款 Girls Crush 蓝色眼影，是不是很配我今天的衣服呀？我今天这个衣服啊，就是点了一点这个蓝色的眼影，然后在下面其实画了大地色去打底，就是因为毕竟我的眼睛不是很大的那种，我需要这种大地色把我的眼眶有个加深，这样子就看起来更深邃，让妆看起来更立体。然后再在上面叠一下这个4色眼影，真的是非常好看啊，我很喜欢。然后这个是唇膏，这个是唇线，这个是腮红。那这就是今天的妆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